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江浩天，从明天开始你就不用来上班了。马国强坐在厂长办公室里，翘着二郎腿，脸上挂着得意的笑容。马厂长，我工作一直很认真，为什么要辞退我？江浩天站在办公桌前，拳头紧握。为什么？就凭你不懂规矩，不知道尊重领导。马国强冷笑着说，像你这样的愣头青，我见得多了。马厂长，你认识我爸吗？江浩天突然问道。马国强愣了一下，然后哈哈大笑。你爸是谁？我不知道，但我告诉你，就算你爷爷来了，我马国强也不怕。江浩天深深地看了马国强一眼，转身离开了办公室。3天后，当马国强看到出现在工厂门口的那个人时，脸色瞬间变得惨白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2007年7月，江浩天从省城的大学毕业，回到了家乡。作为机械工程专业的本科生，他本来可以留在省城找一份不错的工作，但家里人希望他能回来，离家近一些。浩天，家里就你一个孩子，在外面闯荡固然好，但父母也需要有个照应。母亲在电话里这样劝说他。江浩天是个孝顺的孩子，最终还是选择回到了家乡。通过人才市场，他很快在当地最大的机械厂东风机械厂找到了一份技术员的工作。东风机械厂是当地的明星企业，有员工3000多人，主要生产各种机械配件，产品销往全国各地。厂长马国强今年45岁，据说是靠关系坐上这个位置的。第1天上班，江浩天被分配到了第3车间，车间主任李主任亲自接待了他。小江，欢迎来到我们车间。李主任笑着说，听说你是大学生，很不错，不过大学生多的是，关键是要会做人。李主任，我会努力工作的。江浩天老实的回答，光会工作还不够，还要懂得人情世故。李主任意味深长地看着他，特别是对领导，要懂得尊重。江浩天当时没太在意这话的含义，只是点头表示明白。第1个月，江浩天工作很努力，他虚心向老师傅学习，认真完成分配给他的每一项任务。由于有扎实的理论基础，他很快就掌握了车间的各项操作。小江这孩子不错，手脚勤快，脑子也灵活。老师傅老张经常这样夸奖他。是啊，而且人还谦虚，不像有些大学生眼高手低的。另一个同事小王也对他印象很好。然而好景不长，问题很快就出现了。第2个月，马国强厂长来车间视察工作。那天，李主任特意叮嘱江浩天，等会儿马厂长来了，你要主动打招呼，表现得积极一点。好的，李主任。江浩天点头答应。马国强一进车间，李主任立刻迎了上去。马厂长，您辛苦了。其他员工也纷纷停下手中的工作，恭敬地向马国强问好。大家好，大家辛苦了。马国强挥挥手，一副领导的派头。李主任开始介绍车间的情况。当说到江浩天时，特意把他叫了过来。马厂长，这是我们新来的大学生江浩天，工作很认真。江浩天走过来，礼貌地说，马厂长好。马国强上下打量了江浩天一眼，点了点头，没说什么，就继续往前走了。视察结束后，李主任把江浩天单独叫到了办公室。小江，刚才马厂长来的时候，你的表现不够积极。李主任皱着眉头说。李主任，我哪里做的不对？江浩天有些困惑，
你就简单说了句马厂长好，然后就没了。李主任摇摇头，你应该主动汇报工作情况，表达对领导的感谢，让领导对你有印象。可是马厂长也没问我什么啊，这就是你不懂事的地方了。李主任叹了口气，领导不问，你就不说了，要主动汇报，主动表现，这样领导才会重视你。江浩天听了，心里有些不以为然，他觉得工作做好就行了，没必要刻意去讨好谁，但出于礼貌，他还是点头表示会注意。没想到，这成了他在工厂遭遇困难的开始。接下来的几个月，江浩天明显感觉到了来自上级的冷淡。李主任开始有意无意地给他安排一些脏累的工作，而且经常在小事上挑毛病。江浩天，这个报告你写得不够详细，重新写。江浩天，机器保养的时候怎么没有擦干净？工作态度有问题。江浩天，你来得晚了3分钟，要注意纪律性。江浩天明明是准时到的，但李主任硬说他迟到了，这种莫名其妙的指责让他很憋屈，但又不好直接反驳。更让他难受的是，车间里其他同事的态度也开始发生变化。以前和他关系不错的小王，现在见面只是点点头，很少主动聊天了。老张虽然人还不错，但也明显和他保持了距离。浩天，你最近是不是得罪什么人了？有一天，老张悄悄提醒他，我看李主任对你意见挺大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工作一直很认真啊。江浩天委屈地说，认真工作是应该的，但光认真还不够。老张摇摇头，你要学会处理人际关系，特别是和领导的关系。我又没得罪李主任，你没主动去巴结他，在他看来就是不尊重他。老张叹了口气，现在的年轻人啊，书读得多，但社会经验不足。江浩天听了，心里更加郁闷，他觉得工作就是工作，为什么还要搞这些弯弯绕绕的事情？但现实很快就给了他更大的打击。第4个月，车间要评选优秀员工，江浩天本来是最有希望的候选人之一，他的工作成绩在车间里是最好的，技术水平也得到了大家的认可。然而，最终的结果却让他大跌眼镜。优秀员工的名额给了小刘，一个工作能力一般，但很会讨好领导的员工。为什么是小刘？他的工作成绩明明不如我。江浩天不解地问老张，孩子，你还是太年轻了。老张摇摇头，优秀员工不光看工作成绩，还要看综合表现。什么综合表现？比如对领导的态度，比如团队协作能力，比如……老张欲言又止。江浩天明白了，所谓的综合表现，其实就是会不会巴结领导。小刘确实很会做人，平时总是围着李主任转，嘘寒问暖，逢年过节还会给领导送礼。相比之下，江浩天就显得太直了。更让他愤怒的是，在宣布结果的时候，李主任还特意说了一番话，这次评选，我们不仅看工作能力，更要看思想品德和团队精神。李主任看了江浩天一眼，有些同志技术是不错，但是个人主义思想严重，不懂得尊重领导，这样的人是不能当优秀员工的。这话明显是在说江浩天，车间里的人都听得出来。江浩天气得脸色发白，但在众人面前，他只能忍着。会后，小王悄悄拉住他，浩天，我劝你还是想开点，不就是个优秀员工吗？没什么大不了的。我不是在乎这个荣誉，我是觉得不公平。江浩天愤愤地说。公平？小王苦笑，在这个世界上，
哪里有绝对的公平？你想要公平，就得学会适应规则。什么规则？巴结领导的规则。别说的这么难听，这叫人际交往。小王劝说道：“你去给李主任道个歉，承认自己工作中有不足，以后会注意改正，这样也许还能挽回一些关系。”我凭什么道歉？我又没做错什么。江浩天坚决地摇头。看到江浩天的态度，小王叹了口气，也不再劝说了。江浩天的顽固很快传到了马国强的耳朵里。李主任，我听说你们车间有个大学生很狂啊。马国强在一次管理层会议上说道。马厂长，您说的是江浩天吧？李主任立刻回答。这个人确实有些问题，工作能力是有的，但是思想品德有待提高。怎么个有待提高法？他不懂得尊重领导，个人主义思想严重，而且很固执。说不得。李主任添油加醋地说，我们想帮助他改正，但他根本听不进去。哦，还有这种人？马国强冷笑，现在的大学生啊，都以为自己了不起。是啊，马厂长，这种人留在车间里，对其他员工的影响不好。李主任试探性地说，你的意思是？我觉得应该给他一个教训，让他知道厉害。马国强点点头，行，这事我知道了。过几天我去车间看看这个江浩天。1周后，马国强再次来到第3车间，这次他是专门来考察江浩天的。江浩天在哪？叫他过来。马国强一进车间就问道。李主任立刻把江浩天叫了过来。马厂长。江浩天礼貌地打招呼。你就是江浩天？马国强上下打量着他。听说你是大学生？是的，马厂长。大学生了不起啊，觉得自己很有文化。马国强的语气有些挑衅。江浩天察觉到了不对劲，但还是如实回答，我只是想把工作做好。把工作做好？马国强冷笑，我听说你工作态度有问题，不服从管理。马厂长，我一直都很认真工作，从来没有违反过厂里的规定。江浩天为自己辩护，没违反规定，那为什么李主任说你不尊重领导？江浩天看了看站在旁边的李主任，心里明白了，这是李主任在马国强面前告状了。马厂长，我从来没有不尊重过任何人，如果我的行为让您觉得不舒服，我可以道歉。江浩天尽量保持冷静。道歉？马国强得意地笑了。现在知道道歉了，晚了。马厂长，您的意思是？意思就是，像你这样不懂规矩的人，不适合在我们厂里工作。马国强直接摊牌了。车间里的其他员工都停下了手中的工作，紧张地看着这一幕。大家都感觉到了，江浩天要倒霉了。马厂长，我觉得我的工作表现还是不错的，请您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江浩天试图争取机会。我已经给过你机会了。马国强摆摆手，回去等通知吧。说完，马国强就离开了车间，留下一脸茫然的江浩天。第2天，江浩天收到了厂里的正式通知，因为工作表现不佳，决定与他解除劳动合同。看着这份通知，江浩天气得浑身发抖。工作表现不佳，他拿着通知去找李主任理论。我哪里表现不佳了？小江，这是厂里的决定，我也没办法。李主任摊摊手，一副无可奈何的样子。李主任，我们无冤无仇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什么叫我这样对你？李主任脸色一变，是你自己不懂事，怪得了谁？我怎么不懂事了？从你进车间的第1天，我就提醒过你，要懂得尊重领导。可是你呢？马厂长来视察，你爱理不理的，凭优秀员工，
你还有意见？现在被辞退了，又来找我麻烦。李主任越说越激动，我看你就是读书读傻了，不知道天高地厚。江浩天听着这些话，心里五味杂陈。他终于明白了，在这个工厂里，技术能力并不是最重要的，最重要的是会不会做人，会不会巴结领导。李主任，如果尊重领导就是要我去拍马屁，去送礼，那我宁可不要这份工作。江浩天愤愤地说：“随你便。”李主任冷笑：“反正现在厂里已经决定了，你就算闹到天上去也没用。”江浩天转身离开了李主任的办公室，心里下定了决心，既然他们想要玩权势游戏，那就让他们看看什么叫真正的权势。下午，江浩天来到了马国强的办公室，要求和厂长面谈。马厂长，我想最后问您一个问题。江浩天站在办公桌前，直视着马国强的眼睛。什么问题？马国强有些不耐烦。您认识我爸吗？马国强愣了一下，然后哈哈大笑。你爸？你爸是谁？我不知道，也不想知道。我告诉你，江浩天，就算你爷爷来了，我马国强也不怕。好，我记住您这句话了。江浩天深深地看了马国强一眼，转身离开了办公室。马国强看着江浩天离去的背影，得意地摇了摇头。在他看来，江浩天就是一个不知天高地厚的毛头小子，搬出父亲来威胁他，真是可笑。他马国强在这个行业混了这么多年，什么场面没见过？一个刚毕业的大学生，他的父亲能有多大的能耐？有能耐的父亲又怎么会把自己的孩子放在最基层的厂里？然而马国强很快就会为自己的狂妄付出代价。当天晚上，江浩天回到家里，把在工厂的遭遇告诉了父母。什么？他们把你辞退了？母亲听了很生气。你工作这么认真，他们凭什么辞退你？妈，算了，大不了再找一份工作。星号，江浩天安慰母亲说。不行，这口气不能咽。母亲愤愤地说：“他们这是欺负人。”坐在一旁的父亲江振华一直没有说话，只是默默地听着儿子的叙述。浩天，你说那个厂长叫什么名字？江振华突然开口问道。马国强。江浩天回答。马国强。江振华念叨着这个名字，眼中闪过一丝冷意。爸，您认识他吗？江浩天问道。不认识，但我会想办法了解一下这个人。江振华平静地说。浩天，你受委屈了，但这件事爸爸来处理。爸，算了吧，我不想因为这种事情麻烦您。江浩天不想父亲介入。什么叫麻烦？江振华看着儿子，语气变得严肃。你是我的儿子，有人欺负你，我怎么能不管？可是，没有可是。江振华摆摆手，这件事你不用管了，安心在家休息几天，爸爸来解决。江浩天看着父亲坚决的表情，心里有些疑惑。父亲虽然也在企业工作，但职位好像也不高，能有什么办法对付马国强呢？但出于对父亲的信任，他还是点头答应了。第二天早上，江振华穿上了最正式的西装，开着平时很少用的那辆黑色轿车，直接开到了机械厂的门口。门卫看到这辆车，立刻恭敬地敬礼放行。江振华径直走向厂长办公楼，一路上遇到的工厂管理人员都向他点头致意，但似乎没有人敢直接上前搭话。江总，您怎么来了？副厂长王建民看到江振华，立刻迎了上来，脸上满是惊讶和紧张。我找马国强有点事。江振华平静地说。马厂长在办公室，我这就去叫他。
王建民立刻转身朝厂长办公室跑去。马厂长，不好了，江总来了！王建民冲进办公室，脸色发白。哪个江总？马国强还在处理文件，头都没抬。集团公司江总。王建民急切地说：“他在楼下等您呢。”马国强手中的笔突然掉在了地上，整个人如遭雷击般愣在了原地。你说什么？江总？他的声音开始颤抖。是的，就是集团公司总裁江振华江总。王建民急得直冒汗，他说要找您有事。马国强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，额头上开始冒冷汗。江振华，集团公司总裁，东风机械厂的上级领导，主管着整个集团的所有工厂。在这个体系里，他就是权力的象征，是所有下级厂长都要仰望的存在。他找我干什么？马国强声音颤抖地问道。我不知道啊。王建民也很紧张。您最近是不是得罪什么人了？马国强的脑海中突然闪过一个名字：江浩天。江浩天。他念叨着这个名字，突然想起了昨天那个年轻人临走时说的话：您认识我爸吗？难道江浩天就是江总的儿子？想到这里，马国强感觉天旋地转，几乎要晕倒在地。快带我下去见江总！马国强勉强站起身，双腿发软地向楼下走去。一路上，他的心跳如擂鼓，汗水不断从额头上渗出。他想起了昨天对江浩天说的那句话：就算你爷爷来了，我马国强也不怕。现在想来，那句话简直就是在找死。来到一楼，马国强远远就看到了站在大厅里的江振华。江总穿着一身深色的西装，表情严肃，身上散发着上位者的威严。江总，你好！马国强快步走过去，声音颤抖着向江振华打招呼。江振华转过身，冷冷地看着马国强：“你就是马国强？”是的，江总。马国强连忙点头：“您找我有什么指示？我们找个地方谈谈。”江振华的语气很平静，但马国强能感受到其中的含义。好的，我们去我办公室。马国强连忙在前面引路。回到办公室，江振华没有坐下，而是站在窗前，背对着马国强。马国强，听说你最近辞退了一个叫江浩天的员工。听到这话，马国强的心彻底沉了下去。他的猜测是对的，江浩天就是江总的儿子。江总，我不知道小江是您的公子。马国强的声音都在颤抖。如果我知道的话，绝对不会。不会什么？江振华转过身，犀利的目光直视马国强。不会辞退他，还是不会说就算他爷爷来了也不怕这样的话？马国强听到这句话，双腿一软，差点跪在地上。江浩天把昨天的对话完全告诉了江总。江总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马国强的声音带着哭腔。我不知道小江是您的儿子，我以为，你以为什么？江振华的声音变得更加冰冷。你以为可以随便欺负一个刚毕业的大学生？你以为可以仗着厂长的权力为所欲为？不是的，江总，事情不是您想的那样。马国强急忙解释：是小江他工作态度有问题，不服从管理。住口！江振华猛然喝道，声音如炸雷般响起。到现在你还在撒谎！马国强被这一声喝吓得浑身一颤，再也不敢说话了。马国强，我儿子在你们厂工作了几个月，我都有详细的了解。江振华一字一句地说，他工作认真负责，技术能力出色，
从来没有违反过厂里的任何规定。可是你们呢？因为他不会巴结领导，不会送礼拍马，就对他各种刁难，最后还要辞退他。这就是你们的管理方式吗？这就是你们对待人才的态度吗？江振华的每一句话都像重锤一样砸在马国强的心上，让他无地自容。江总，我确实做得不对。马国强终于承认了错误，我愿意立刻纠正，让小江回来工作。现在说这些还有用吗？江振华冷笑，我儿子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你一句道歉就想了事？江总，您说怎么办？我都听您的。马国强已经完全没有了主意，只能任由江振华处置。江振华在办公室里踱了几步，然后开口说：马国强，我问你几个问题，你要如实回答。是，您问。第一，我儿子的工作表现到底怎么样？马国强擦了擦额头的汗水，小江的工作表现确实很好，技术能力强，工作认真。第二，你为什么要针对他？我确实有偏见，因为他不太会处理人际关系，我觉得他不够成熟。马国强不敢说出真正的原因，不够成熟。江振华的语气变得危险，还是因为他不给你送礼，不拍你马屁？马国强被说中了心事，脸色更加难看。江总，我承认我的做法是错误的。第三，你昨天对我儿子说的话，现在还记得吗？记得。马国强的声音小得像蚊子叫。我说，就算他爷爷来了，我也不怕。很好。江振华点点头。那现在我来了，你还不怕吗？马国强想要回答，但张了张嘴，却发不出声音。他现在哪里还敢说不怕？江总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马国强终于忍不住，扑通一声跪在了江振华面前，求您原谅我这一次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江振华看着跪在地上的马国强，眼中没有任何同情。马国强，你知道吗？我这些年一直教育我儿子要做一个正直的人，要凭自己的能力去工作和生活。所以当他毕业的时候，我没有给他安排什么特殊的工作，而是让他自己去找。我希望他能够像普通人一样，通过自己的努力获得成功。可是你们呢？却因为他不会溜须拍马，就对他各种刁难。这样的工作环境，这样的管理方式，怎么能培养出优秀的人才？马国强听着江振华的话，心里五味杂陈。他终于明白了，江浩天之所以那么不懂事，是因为他真的是靠自己的能力在工作，没有依靠家庭背景，而自己却因为不知道对方的身份，就肆意欺负，这真是愚蠢到了极点。江总，我知道错了。马国强痛哭流涕，求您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改正错误。江振华看着跪在地上的马国强，心里的怒火稍微平息了一些。马国强，起来吧，他说道。马国强战战兢兢地站起身，不敢抬头看江振华。我今天来，不是为了报复你，而是为了让你明白一个道理。江振华的语气稍微缓和了一些，权力是用来服务企业发展的，不是用来欺压下属的。是的，江总，您说的对。马国强连连点头。我儿子的事情，我可以既往不咎，但是有几个条件，您说，我一定照办。第一，立刻恢复我儿子的工作，并且要给他一个正式的道歉。好的，没问题。第二，从今以后，不准再有任何针对性的报复行为，绝对不会，我保证。第三，要改变你们工厂的管理方式，不许再有拍马屁、送礼这些歪风邪气，要凭能力选人用人，不许任人唯亲。这个条件让马国强有些为难，
因为这等于要改变整个工厂的潜规则。但在江振华面前，他不敢有任何异议。我会努力改正的，江总，不是努力，是必须。江振华的语气重新变得严厉。我会让集团派人对你们工厂进行不定期的检查，如果发现还有类似的问题，后果你应该清楚。马国强连连点头，额头上的汗水更多了。最后一点，江振华停顿了一下。我不希望我儿子的身份在工厂里传开，他要凭自己的能力工作，不要因为我的关系受到特殊照顾，明白？我绝对不会说出去的。很好，江振华点点头。马国强，我希望今天的谈话能让你有所醒悟。做人要有底线，做管理者更要有底线。是的，江总，我一定会深刻反思的。江振华看了马国强最后一眼，转身离开了办公室。江振华走后，马国强瘫坐在椅子上，整个人像是被抽空了一样。这一天对他来说简直就是末日。他万万没想到，自己随便辞退的一个员工竟然是集团总裁的儿子。马厂长，您没事吧？王建民小心翼翼地走进办公室。没事，没事。马国强勉强说道。江总找您什么事？王建民好奇地问。没什么大事，就是了解一下工厂的情况。马国强当然不敢说出真相。那就好。王建民松了一口气。您刚才的脸色太难看了，我还以为出什么事了呢。马国强勉强笑了笑，然后说，对了，立刻通知人事部门，撤销对江浩天的辞退决定，让他明天正常上班。江浩天，那个被辞退的大学生。王建民有些不解。马厂长，您不是说他不听话吗？我重新考虑了一下，觉得年轻人犯点错误是正常的，应该给他改正的机会。马国强编了个理由。好的，我这就去办。王建民走后，马国强独自坐在办公室里，心情复杂地想着刚才发生的一切。他开始反思自己这些年的行为。确实，他在管理工厂的过程中过分注重权威，喜欢别人的奉承，对那些不会拍马屁的下属确实有偏见。江浩天只是其中的一个例子，在他之前还有很多有能力但不会做人的员工被他排挤走了。现在想来，这些做法确实是错误的。当天下午，马国强亲自给江浩天打了电话。小江吗？我是马国强。马厂长。江浩天有些意外。是这样的，关于辞退你的决定，我们厂里重新研究了一下，觉得处理的有些草率。马国强努力让自己的声音听起来自然一些。我们决定撤销这个决定，希望你能回来继续工作。江浩天愣了一下，然后问，马厂长，为什么又改变主意了？主要是我们觉得你这个年轻人还是很有潜力的，应该给你改正错误的机会。那我之前有什么错误？这个问题让马国强很尴尬，因为他现在已经明白，江浩天从来没有犯过什么错误，这个主要是沟通上的一些问题。以后我们会加强这方面的指导。好的，马厂长，那我明天就来上班。好，明天见。挂断电话后，马国强长长的出了一口气，至少第一个条件算是完成了。第二天早上，江浩天按时来到了工厂，一进车间，他就感觉到了同事们异样的目光。大家都知道他被辞退了，现在突然又回来上班，肯定会引起好奇。上午10点，李主任突然通知江浩天去厂长办公室。江浩天来到办公室，发现马国强的态度和昨天完全不同了。小江，坐。马国强热情地招呼他坐下。
态度和蔼的让江浩天都有些不适应。马厂长，您找我有什么事？是这样的，关于昨天的事情，我要向你道歉。马国强的语气很诚恳。我在处理这件事的过程中，确实有失公允，对你造成了伤害。江浩天有些意外，他没想到马国强会主动道歉。另外，我也要检讨一下自己的管理方式。马国强继续说，我过分注重等级秩序，忽略了对员工能力的客观评价，这是不对的。马厂长，您严重了。江浩天不知道该怎么回应。不严重，是我确实做错了。马国强摇摇头。小江，你是个有能力的年轻人，我希望你能在我们厂里好好发展，以后有什么想法和建议都可以直接跟我说。这个转变实在太大了。江浩天心里很疑惑，但他没有多问。好的，马厂长，我会努力工作的。另外，考虑到你的技术能力比较强，我决定让你担任车间的技术指导员，负责指导其他员工的技术操作。这相当于是一个提拔。江浩天更加意外了。马厂长，这个职位我能胜任吗？当然能，我对你的能力很有信心。马国强笑着说，而且这也算是对之前误会的一个补偿。江浩天点点头，接受了这个任命。接下来的几个月，马国强确实改变了很多。他不再像以前那样高高在上，也不再纵容拍马屁的行为。对于有能力的员工，不管他们会不会做人，都给予了公正的评价和机会。整个工厂的风气也慢慢发生了变化，大家开始更加专注于工作本身，而不是琢磨怎么讨好领导。半年后，江浩天因为出色的工作表现，被提拔为车间副主任。在庆祝晚宴上，马国强特意走到江浩天面前，小江，恭喜你。马国强举起酒杯，谢谢马厂长的栽培。江浩天也举起杯子，不是我栽培你，是你自己努力的结果。马国强的语气很认真。小江，我想跟你说句心里话。您说，半年前的事情，我现在想起来还觉得后悔。马国强喝了一口酒，如果不是那次经历，我可能到现在还是那个狂妄自大的人。马厂长，过去的事情就算了。不能算了。马国强摇摇头。那次的事情让我明白了很多道理。权力不是用来压制别人的，而是用来成就别人的。现在我们工厂的氛围好多了，大家都更愿意用心工作。是啊，其实只要公平公正，员工的积极性就会很高。马国强感慨地说，以前我总觉得只有让下属怕自己，才能管好工厂，现在才知道，让下属尊重自己，比让他们害怕自己要有用得多。江浩天点点头，对马国强的转变感到欣慰。3年后，江浩天因为出色的管理能力和技术水平，被提拔为工厂的副厂长，而马国强也因为工厂的优秀表现，被调到集团总部担任了更重要的职务。临别时，马国强对江浩天说，小江，谢谢你让我成为了一个更好的人，让我明白了真正的权力不是用来压制别人的，而是用来帮助别人成长的。而真正优秀的人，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最终都会凭借自己的能力获得成功。两人相视一笑，真正的做到了冰释前嫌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